你最丑，我也很丑，我们丑。哎，综合军，看看看，哎。你在干嘛？因为7点就挖起来，昨天1点才睡觉，但是现在7点挖我起来帮他做早餐。哪有？睡去你妈的！咸咸手汗的味道，有点柠檬，眼泪，你家的眼泪。你干嘛？你很讨厌。老婆去洗澡，还没卸妆嘛？